不是，你听我解释。你这都什么朋友，天上一脚地上一脚的。不是，我看我今天就不应该来，我就先走了啊。石萌，你不能走是吗？不是，我这个我有很重要的事，你不能走。有啥事你就明天再说，我在这特别。请你走吧。啊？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会找到你。对不对？你始终在我的心里。还走吗？不走了。好乖哦，等着我。哎哎哎、哥，怎么样？我跟你说话，上天呗。我都快升天了。我说你能不能别说话了？我交代你的第二件事啊，待会儿放音乐，注意气氛，看我手势啊。我新买的录音机在沙发后边，拿出来。放100个心。这也是你新买的啊？今年新款是吗？啊，我问你，我们两个在一起多久了？3年了。这3年来我设想过无数次今天的场景，但我却从来没有想过没你的日子我该怎么活。石萌，我想对你说，冯丽宇，所以石萌，我想对你说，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。古玉，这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两个之间永远不会说分手。对对对对对，所以石萌，我想对你说，终于你。古玉，你这到底什么意思？不不，什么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两个之间永远不会出现小三。对对对对对。所以石萌，我想对你说。古玉，我先走了。石萌，你别走。咱们在一起3年了，这3年来，我要感谢你对我无微不至的照顾，多亏了你，一把屎一把尿把我拉扯大，还是个小三儿。你和父亲去学，你干什么呀你？五月，我真受不了了，咱俩分手吧。什么？你听我解释吗？解释什么？有什么解释？你听我说一会儿分手快乐，一会儿小三，一会儿又要好分手吗？这是你说的。世界上本来没有沙漠，每想你一次我就会流下一滴泪，天空就会飘落一粒沙，想你想多了就有了撒哈拉。还走吗？不走了。好乖哦，等着我，我戳死你！我是吧？不好意思啊，音乐放错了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我消失。哎，你也知道，我上学的时候学的是美容美发，我给你愣两手，炒两派的，你爱去哪去。石萌，时间过得好快呀，转眼间已经3年了。是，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牵手的地方在哪儿吗？我当然记得了，怎么会忘呢？树林。我的意思是学校里的树林。讨厌。石萌，有三个字憋在我心里很久了，今天我鼓足了勇气，石萌，我想对你说。谁啊？石萌，我想对你说，我想对你说。我什么意思呢？我你俩尝一尝，看看咸蛋怎么样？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